进来。换单间了？单间有什么稀罕的？比起外面那热热闹闹大开间，这里就像个笼子一样。待久了，没准我也快瞎了笼了吧？那你干嘛把我约到这个笼子里呢？怎么了？神神秘秘的。你说蓝雅的死亡时间是6天，根据基地吉丁虫虫卵的形态来看，应该是6天。你光看虫卵的形状，就能看得出来是6天。这有什么的？看得多了，自然就有感觉了。哎，就像你们当警察的，看的坏人多了，肯定抓坏人就更有感觉。你这么肯定死亡时间是6天啊？你什么情况啊？当然是估计啊。只不过呢，我对我的估计很有信心而已。哎，对了，金陵不是已经拿回实验室做培养和比对了吗？你可以等等他的结果。我找你就是为了这事儿。坐。怎么了？精灵他们的报告显示，死亡时间是7天。倒也差不多。差很多啊！你应该知道，死亡时间差1天，那可不是小事儿。有多少人的命运会因此而改变？我当然知道。那我就想再问你一次，你是同意精灵他们的报告，还是坚持自己的判断？还是你觉得这其实都差不多？我当然是相信科学。对于我们这种搞专业的人来说，实验的结果才是结果。那就是你估计错了。不是，你把我叫到这里来，就是为了让我当着你的面承认我错了？那你承认你错了吗？不是，你到底什么情况啊？你不光神神秘秘的，你还奇奇怪怪的。我在局里调了法医昆虫学实验室的值班报告。如果死亡的时间是6天，如果是6天，马里奥就有作案的时间。但如果是7天，马里奥就没有，因为当天他在值夜班，还有监控的记录。所以你还是在怀疑马里奥？恰恰相反，所以我才……对不起啊，所以我才想当面听你说，你估计错了。我坦率地说，这个法医昆虫学实验室在国内还是数1数2的，而且像你说的，这个实验报告是反复的、严谨的科学实验的结果，而不是简单的看一看、估计估计。你说的对。那就好。对不起。但如果你要我说心里话的话，我依然还是会坚定地认为是6天，因为我相信我的感觉。所以你是在怀疑精灵的专业性、严谨性，还有他的敬业精神了。谭景天，马里奥他只是喜欢精灵，他并没有……如果你非要这样说的话，那我们也没必要做朋友。景天，但我还是那句话，根据基地吉丁虫虫卵的形态来看，应该就是6天。我不管嫌疑人是谁。
怎么了？你好。你好。你好。这个就是毗陵瓦的婢女，当初用毒品陷害她的人。没错，是他。他不是被关起来了吗？有钱能使鬼推磨，对吧？警长，你又不是第一天当警察了，这都不懂。这话说的，你倒成了老警察了。怎么抓到的？缉毒队的兄弟们送过来的。毗陵瓦的毒品，就是他提供的。当初你用一针海洛因，害得毗陵瓦身败名裂，现在你又用一针海洛因，要了他的命。你是有多恨他？恨，这个我倒不否认，我就是恨他，我恨死他了。所以你就杀了他？我没有。那天晚上，他抢了我的海洛因之后，我就再也没有见过他。我也不知道他在哪儿，直到你们抓了我，我才知道他死了。骗鬼呢！一针海洛因那么值钱，你会让人就这么抢走？就算真的被抢走了，你也一样可以把他再抢回来。你会就这么放过他？你是没看到，那天晚上，他就是个疯子，是疯子，他疯了。不会少你的。走了。别动！不叫一声，别逼我！别逼我！
是毒贩，他一个流浪汉，就算找到你们，他难道还有能力从你们手里抢走毒品吗？我怎么知道啊？你们要是不相信的话，可以找那天晚上我那个上线作证啊，他也被你们抓了呀。再说了，我之前就知道他在坚持戒毒，现在又复吸了，我得配合他呀。我可舍不得杀死他，身败名裂，流落街头，成为被唾弃的流浪汉，这才是他最好的结局。毗陵瓦是成了一个流浪汉，那你呢？你不也从一个恐惧演员变成了一个瘾君子，一个毒贩，一个罪犯？从此以后，你也只能在监牢里度过余生，你的人生也毁了。你真是害人害己，你知道吗？那我也乐意。我和他一起住好，我的条件你们也看到了，我哪一点比他差？我每天练功比他早起1个小时，晚回来1个小时，我每天拼命讨好所有的人，可是我一次登台的机会都没有。10年了，10年了，一次机会都没有，都是因为他，我就是要毁了他，就是要毁了他。那你就进监狱吧。你忘了，我已经出去过1次了。王八蛋！你给我听好了，只要我们俩还在，你这种人渣就别想再出来了，我发誓。我有个问题始终想不明白，就是毗陵瓦怎么就会想到用蚂蚁怪圈这个方法来制造他杀现场的？今天，我敢跟你打赌，就算你天天学习，天天都看见蚂蚁窝，也未必能想到这种方法呀。不用赌，我也想不到，对吧？罗摩衍那的作者是已至仙人，已至就是蚂蚁洞口的土堆。懂了。现场有蚂蚁洞，制造蚂蚁怪圈的蚂蚁应该就是那些洞里的。那就是了，一定是罗摩王子看到了那个蚂蚁洞，已至仙人附体，福至心灵，想到了用蚂蚁帮他召唤你们这些哈奴曼呐。罗摩王子请哈奴曼，是为了救妻子西多。那毗陵瓦召唤我们是为了救谁啊？那就要看毗陵瓦制造这个他杀现场是为了指向谁了。说来说去，不就还是为了指向马里奥吗？之前监控里，毗陵瓦在停车场袭击马里奥，然后呢，又不惜通过自杀来制造一个他杀现场。他想用这种方式来让我们怀疑马里奥，再加上目前兰雅是毗陵瓦和马里奥唯一共同的联系人，由此可以推断，毗陵瓦一定认为是马里奥杀了兰雅，所以他才会这么做的。可如果毗陵瓦已经发现是马里奥杀了兰雅，那他完全可以拿着证据报警来找我们呀，为什么要用自杀这种惨烈的方法？那就是他手里还没有证据，或者是他其实已经报过警了，但并没有引起警方的重视。而且从他跟踪过精灵的情况来看，他也许认为马里奥和我们都是警察，是一伙的。是的，我查过了。其实之前局里确实有接到过兰雅失踪的报警，但是
但是因为那是匿名的报警，所以大家也就没有理会。你又来了，你查出来了，但你就是不说。对不起啊，有件事情我也忘了说。刚才在你们审那个坏蛋的时候，我才想起来，其实吸食海洛因不光对人类有害，对昆虫的生长和发育也会有影响。金陵的师傅给我讲过一个在国内的案例，一个死者因为吸食了过量的海洛因死在了家里。当他发现他的时候，他的身上已经布满了棕尾鞭麻蝇。法医昆虫学专家按照惯例培养棕尾鞭麻蝇的蛆虫，但倒推出来的死亡时间与实际却不符。后来经过深入研究表明，是死者体内的海洛因影响到了寄生的棕尾鞭麻蝇的生长和发育，整整的让死亡时间提前了29个小时。你是在怀疑法医昆虫学实验室的实验蛆虫被喂食过海洛因，所以实验报告的结果比你估计的提前了1天。我也是突然想到了这一点，具体的可能需要调一下实验样本重新检验再看一下。那我现在打给经理。不接。警长，金陵不会有危险吧？如果兰雅是马里奥杀的，那素潘和宗拉维蒙应该也是他杀的。那金陵，警长，我就去找他。等一下，等一下，你去定位一下金陵的手机，快去。好。喂，金陵。喂，金陵，你还好吗？我挺好的呀，你呢？我也挺好的。马里奥呢？在啊，你找他吗？他在干嘛？他在干嘛？他在丽营区啊，要我叫他吗？没事儿，见面再说吧。我晚上去接你下班。这么好啊，那我就给你个机会，晚上见。晚上见。也是啊，马里奥，他右脚是有小脚趾的。我晚上跟你一块去吧，我也争取尽快到实验室拿到样本。警长，兰雅家的搜查令下来了。早就该来了。走吧，走。经理，哎，跟我出去一趟。是国泰国那边的警局刚来电话，应该是15年前的那具焦尸有了结果。哦，好，我换个衣服，马上过来。车上等你。根据昆虫协会提供的线索，兰雅已经失踪10天了，死亡时间不管是6天或是7天，凶手都已经折磨兰雅好几天了。真是个变态恶魔。果然是专业人士啊。不然你以为昆虫学就是玩虫子啊？这是什么？如果我没看错的话，这应该是白女巫夜蛾的翅膀。白女巫夜蛾？这是一种非常巨大的蛾，而且十分珍贵。不知道为什么被主人给烧了，按理来说应该是舍不得烧的。这瓶子我好像在哪见过。
这是便携毒瓶，一般研究昆虫的实验室都有。毒瓶？这种便携毒瓶分为2种，一种是潮解性毒瓶，一种是挥发性毒瓶。这一瓶就是潮解性毒瓶。潮解性毒瓶里面有剧毒的氰化物，非常危险，只有对取证要求特别高的专业特许实验室才会有，比如说法医昆虫学实验室。而且这种毒瓶都是登记在案的，你看这儿 ，CAL 应该就是丽莹，45应该就是编号。这就对了，我在精灵实验室见到就是这种瓶子。别动，小心有毒。是逗我玩呢？这些便携潮解瓶里面装都有氰化物，都是标好号登了记的。那为什么会在蓝雅这里？像蓝雅所在的昆虫学会这类一般学术类的昆虫研究所，或者是昆虫民间组织，按理说应该使用的是挥发性毒瓶，应该不可能有这种潮解性毒瓶。我给精灵拍了照片，问他就知道了。哎，我觉得我们有必要去一下他们的实验室，我给精灵打个电话。怎么了？精灵跟我说，他和马里奥去素可泰府下面的一个警局，说15年前那具教室有线索。你给精灵打电话，叫他不要去。打不通啊！边走边打，咱们先实验室。得，通知局里，马上定位精灵的手机，让卡通知离实验室最近的警站，让他们马上派人过去。控制现场所有的物证，快 ！OK。什么情况？我明明看到这小子右脚上是有小脚趾的，难道是我们凶手画像画错了吗？有没有可能是他给自己配了一个假的小脚趾呢？有没有入职体检啊？得，马上把马里奥从小到大所有的体检报告都给我找来。好。还有，先打给局里协调素可泰府警局，全境搜索马里奥的车。是。警长。找到马里奥的家了，发给我。好，派几个兄弟过去警戒封锁。好，我们也过去。听你的，得。导航马里奥家，让卡他们在马里奥和精灵的实验室重点排查在蓝雅家发现的实验样品。我倒是要看看马里奥是不是那么聪明。警长，在前面左转。警长，这是谁？不知道，但肯定对人很重要。把电脑打开。是。去卧室。
警长，说。卡说那个便携毒瓶，就是马里奥实验室的。马里奥大学时期的体检报告也已经找到了。他确实没有右脚的小脚趾。慢性生面，非常熟悉昆虫，右脚没有小脚趾，一条都不差。这个王八蛋！金陵呢？金陵找到了吗？今天你放心，照片整个曼谷、苏克泰夫，我都会把精灵给找出来。走，来。哎，等一下。怎么了？这是一本很奇怪的书。为什么奇怪？这么说吧，这是一本对女性很恶毒的书。蓝雅，尸体被烧焦，捆住双臂，胳膊会被直接扯断。蓝雅就这么死的？宗拉维蒙，永刑，永刑，把人捆成球丢进河里，如果没沉没就是女巫，如果沉没了，就说明不是，说明上帝以水的形式接纳了她。这应该就是折磨宗拉维蒙的方式。警长，所以他的鼻腔里会有水草。那这个应该就是折磨苏潘的。隔离囚禁，环境阴暗潮湿，不给食物。这马里奥为什么这么折磨他们？为什么啊？因为他们都是女巫。女巫？这本书里所有的行刑方式，都是针对女巫的。因为女巫的血是不纯洁的，会污染环境，所以最后他们才会都被烧死。而让人流血是圣罪，女巫根本没有资格得到这种死法。那马里奥是怎么觉得他们就是女巫呢？这个我就不知道了。那精灵也会被烧死吗？别胡说！精灵，他会怎么折磨精灵？他会带精灵去哪儿？将他丢到大水桶里，让他不停地喝水，不停地喝水。如果不喝的话，就让他淹死。大水桶。这哪有大水桶？可以装下人的水桶。等等，给局里打电话，查曼谷和苏可泰夫地区所有的水厂、酒厂，还有发电厂。走走，快！我去后备箱拿点东西。
所有的化工厂、水泥厂、橡胶厂，凡是有大型蓄水设备的地方都给我查。你不是一直都很想知道那具焦尸是谁吗？本来我以为她是我的妈妈，后来我才知道，她原来是我的养母。记得我7岁的那年夏天，他突然开始摸上了我的床。我知道那是不正常的，我想要拒绝，怪不得我妈不见了，原来她是个女巫，她偷走了我妈。她偷走了我妈，她偷走了我妈。我想要杀了她，我想要为我妈报仇。后来我找到了一本专门教我怎么杀女巫的书。马良，你到底把我母亲藏在了哪里？告诉我，我会给你东西吃。
把那个偷走我妈的女巫给杀了，但是我妈并没有回来。从此之后，我不敢接近任何人，生怕你们都会把他们给偷走。直到我遇上了中拉维蒙，她长得好像我妈，好美，好美。我爱上了她，跟她在一起的日子真的很美好。我以为你们放过了我。 可是没有，你们不但偷走了他，还偷走了书本，偷走了蓝牙，现在还偷走了精灵。为什么这样子对我？你们为什么可以放过我？ 什么？精灵在哪里？精灵在哪里？还给我！还给我！还给我！刚发现一个不久前才废弃的水泥厂，那儿有一个大水罐，位置就在你们西南方7公里的沙勒旺镇上。定位我已经发给德了，我们继续搜其他地方。 人呢？他们人呢？接着跟我走，走。你到底把精灵藏到哪儿了？不说的话，就让你喝水。 不停的喝水！我就是精灵，你这个疯子，你这个变态我再给你一次机会，说不说？
到底说不说？不知道，这里啊！举起手来！这里啊！许天，马里奥，把精灵放下来，不然我会开枪的。放了他！你们有没有搞错啊？她不是精灵，她是女巫。我在帮你们抓了她，我在帮你们。你们现在要我放了她？你们到底是不是为民除害的警察呀？少废话！快放他下来，不然我就开枪了！开啊！开啊！往这里开，一枪打爆这个火油桶，把它烧了，省得我点火。马里奥，马里奥，知不知道你在做什么？啊？她是精灵啊！她不是女巫，她是精灵。她不是，她不是，她不是，她不是精灵，她是女巫。她在欺骗我们，她把精灵藏起来了。我在审问她，你们看不出来吗？我再说一次，她不是精灵，她是女巫。她不是，她是。马里奥，闭嘴！好，你们说她是精灵，不是女巫，证明给我看。如果可以证明她是精灵，我就把她放下来。要是不能，我必须把她给烧了。来啊，证明给我看呢！你们无法证明，因为她根本就不是精灵，她就是女巫。我可以证明啊！怎么证明？你们别过来，别动！你把他放下来，我替他。替他？为什么？因为她不是女巫，她是我的爱人，她是精灵。不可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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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这个可怜虫，你知道什么？你把她放下来。为什么？为什么？把他放下来！我就证明给你们看，她就是个女巫。你们为什么帮女巫？为什么帮女巫？放手！放手！没事了，没事了，姐。别看我！还不快去放绳子，快！没事了，没事。
等一下，看到你俩这样，我还真的相信爱情了。请问你都经历了些什么？走吧。小心啊！这位就是那具15年的焦尸本人。嗯，也就是马里奥的养母，也就是这个人。景天，你有印象吗？嗯，马里奥房间里的油画。对，也就是因为这幅油画，让我们比对出这个女人的照片，也知道了她以前曾经生活过的地方。这个女人确实失踪了15年，但更奇怪的是，这15年一直都没有人报案。但是我比较好奇的是，为什么马里奥小年纪就可以这样残忍地杀害他的养母，然后一直貌似正常的生活着，直到15年之后开始杀人，这一杀就是3个人，差点就成4个了，幸亏你们来得及时。幸亏你那么勇敢。景天，你可真会聊天。难道不是吗？是呀，当然是啊。哎，对了，德怎么没来啊？哦，德啊，他去参加国际刑警组织的一个培训去了。哦，回到刚才景天的问题吧。从马里奥的养母，到宗拉维蒙，到素潘，到兰雅，都被马里奥当成是女巫折磨并杀害的，也包括精灵。从那个废弃的砖厂的情景，我们也都亲眼看见了。我们和专家会诊了一下，马里奥他应该是患上了一种怪异的精神疾病，叫卡普克拉综合症。这种病也被称为冒充者综合症，是精神分裂症的一种。目前的研究表明，是由于视觉信息从梭状回到杏仁核到边缘系统的线路受损而产生的。有这种病的人有一种情况，会觉得自己的爱人被一个具有同样外貌特征的人所取代了。这种患者常伴着严重的暴力倾向。那也就是说，当他爱上一个人的时候，反倒觉得这个人不再是他的爱人了，并因此伤害他。应该是，这种病很罕见，现在也没有深入的研究。怪不得他说为什么他爱上的人都变成了女巫。那天在砖厂，他对我说过，他杀害他的养母之后，很久都不敢亲近别的女人，生怕女巫会找上他。直到15年之后，他遇上了宗拉威蒙，并爱上了他。怎么了？哎，你们觉得这几位女性，包括金玲，有没有什么共同点啊？都很漂亮，也包括精灵。没错，并且都是高个子、鹅蛋脸、长发披肩。你是说，都像马里奥的养母？那就是他一辈子都没有走出童年的阴影，包括后来得上了卡普德拉综合症。那难道就因为他是精神病患者，就得不到应有的惩罚吗？目前他还需要进一步的确诊，如果是的话，他就得在精神病院度过他的一生。哦，对了，我们在马里奥的大学找到了他的体检报告，他的右脚确实没有小脚趾。
但他为了让他自己走路平衡，他做了一个假胶卷。那我明白了，那次他突然给我放假，就是因为他担心我会通过法医人类学的相关途径找出那具15年前焦尸的真相，所以他让我离开，好转移这具焦尸。这次又以这具焦尸为由把我骗了出去。应该是我那天用椅子砸了他的小脚趾，这举动惊动了他。哦不，应该是他确实爱上了精灵。反正不管怎么样，我还是要感谢马里奥给你这个假期。是的，我们还揪出了8次。最主要的是加深了我们的感情，也更让我相信了爱情。是我们对不起皮林瓦。要是我们早点重视到他的报案就好，也许他就不会死。也许我们还能早点抓到马里奥。那他为什么不直接到警局报案呢？他会以吸毒者的身份被抓起来，这样他就更没有机会找到蓝雅。从监控视频上看，也许在他眼里，你和我，包括警察，都和马里奥是一伙的，所以他才会绝望到用那么惨烈的方式来针对马里奥。爱情，还是伟大的爱情。今天是个光荣的日子，由于瓦拉里洛警长能够成功侦破多起案件，特授予最优秀警司荣誉称号。瓦拉里洛皇家警长出列，接受荣誉。阿姨怎么样？挺好的。哎，你这算是在铺垫吗？没有，我是真的关心她呀。那你这大老远把我叫过来，就是为了问我这个呀？问你这个也没什么问题，对吧？明白，你是准备当上门女婿了呗？荣幸支持。景天，你真的变了，变得越来越会聊天了。我不是会聊天，只是敢把心里话说出来了。我觉得你也变了。我怎么变了？我觉得来到这里之后，你变得越发没有底线的理解我、包容我，
鼓励我，甚至是保护我。这些我都知道，我也都能真切地感受到。有一段时间里，我惧怕真相，我觉得真相在我面前就是无尽的深渊，我随时都有可能被吞没。因为畏惧真相而畏惧生活，甚至惧怕和你在一起。不过幸亏有你在，有你陪着我一点一点走出来，一点一点变得强大起来，让我不再惧怕。首先就是不再畏惧跟你在一起，因为我坚定地相信我可以保护好你。有我在，无论是谁，发生什么样的事情，我都不会让你受到伤害。我一直坚信。还有就是，别说话，吻我。怎么我们到哪里他都能找到？不好意思啊，真莲，又有新的案子了，给你借几天用一下。没办法，有正事儿，回去吧。我去自己路上注意安全。嗯，好了。他到底是你男朋友还是我男朋友啊？他是马里奥。马里奥，该吃糖啦。张嘴。来，张。咽下去。